欢迎大家继续等待新闻的现场。来自警政方面的消息，嘉义市北镇派出所查获毒品案，警方发现小客车在行驶当中挖来挖去，真危险。经过查查，发现驾驶疑似吃毒，妄神，并且在车顶查获毒品以及使用器等证物。嘉义市警察局北镇派出所日前在中兴路执行路检勤务时，发现一台自修客车挖来挖去，行政可疑，警方是以拿查。当中的话有查获毒品跟吸食工具哈、啊，那过程当中的话，因为当事人的话，他是在路旁吸食完之后的话，就是行驶于道路上。过程当中，警方查出的毒品以及毒品吸食工具，涉嫌人也过一度获认。是获认讲这个物件是伊的。阿叔阿叔，阮当然来讲，你验身的时阵，阮就甲你验 DNA 吼，所以当时呢，感觉讲啊，伊做的这个现象吼，难以透过我们警方的掌握吼。警方呼吁，精神不好开车非常危险，如果涉嫌驾到开车，更可能涉及公共危险。谢金新闻，蔡明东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